花莲市重视防救灾准备，校园配合县政府执行112年灾害防救业务访贫计划有成，荣获了团体奖、两特优、三优等的殊荣。市长魏家彦日前会见，也感谢承办业务的有功同仁，以民众安全为首要，健全灾害防救体制，来确保市民生命财产安全。花莲县府每年办理各乡镇市公所灾防业务访评工作，全面检视各项防灾准备成效。花莲市公所曾办理无脚本灾害防救兵棋推演，获相关单位高度肯定。而配合县府执行112年灾害防救业务访评计划有成，日前荣获团体奖、两特优、三优等的殊荣。市长魏家彦日前会见承办业务有功同仁，给予肯定。不管是在预防，或是我们在同仁间的一些训练后，我们持续的在一些进行。那包括我们平时后在清洁队，我们在下水道的雨水的清沟吼，或者是我们一些建筑物的一些耐震的评估跟补强吼，我们都有持续的在进行吼。那在我们今年初吼，也跟我们的慈济签订了我们防灾的互相的一些协议书吼，那也希望说我们这些观念能够落实在我们社区里面，让我们每一位的民众吼都有一些防灾的一些意识跟观念。那未来也希望我们所有的民众吼，都能够也可以不管是在救灾的一些知识后，都能够凝聚更多的一些向心力，那灾害来时才能来做一个抵抗。花莲市获得两特优、三优等，分别为防汛准备特优、土石流准备特优、疏散撤离优等、收容安置优等及防救灾及资通讯优等，获颁全县团体奖肯定，展现充沛的防救灾准备量能。市长感谢县府给予的肯定，会持续办理相关操作演练，加强纵向和横向连结，达到全民防灾目标，有效减轻花莲市灾害损失及伤亡。记者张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